这是1988年丽智和钟楚红两位大美女的美艳合影，两人的颜值放到现在也绝对是数一数二，两人也曾合作过多部影片，遗憾的是两位大美女都早早息影了，让我们之后在大屏幕上很难再看到他们的身影，青哥也只能用那些经典的作品来回忆他们了。这是丽智和钟楚红早期斗舞的视频，这段舞蹈看上去没有什么美感，两位美女的动作甚至还有些尴尬，他们做着各种毫无美感的动作，台下的一众香港明星脸上也露出有些尴尬的笑容。钟楚红的风情来自于眉眼和肉体，眼神非常的妩媚，她的眼型细长，脸型有棱有角，整个人看起来女人味十足，她明丽的五官加上方艳的身段以及性感的嘴唇，会把她身上小女人的甜美热情的特质发挥出来，整个人看起来就是风情万种。绝代双骄励志的演技算不上惊艳，但是眼波流转之间自有几分楚楚动人的美丽，作为一个出生在意识形态